好，我们要来抽卡了。好，我这个好不太好，好，练一下，练一下，好。今天呢，我们要来抽这个妖精骑士蓝仙洛特，他呢是 FGO 史上第一只用抽的。角色啊，史上第一只用抽的角色呢，宝具有两种形态的角色啊。那这是它的灵机图，这是灵机一、灵机二，然后跟灵机三，还有灵机四。嘿，它是史上第一只用抽的角色，里面呢还有两个不同的宝具形态的。因为第一个是马修嘛，马修有两个不同的宝具形态嘛，而且很特别一点是呢，它的第一个宝具呢是蓝卡的单体宝具。那全体的宝具呢，就是红卡的全体宝具。抽卡时间呢，前面一定要有前情提要，都要有前情提要。刚刚蓝仙洛特是一个什么样的英灵呢？我们已经讲过了。接下来抽卡时间呢，就要稍微讲一下。先跟各位抱歉，这角色呢，我已经保一了啊，所以我们接下来你要抽四只就完美了。OK 啊，昨天的时候呢，有抽了一下，所以我已经保一了。所以今天呢，我们就要把它抽到保五，看可不可以，好不好？保五，第一单就进。保一到保四，可以吗？好久没有看到我氪 FGO 了，好感动。这个有什么好感动？看到我抽下去，你才该感动。最可怕的就是这一期，它的四星英灵跟五星英灵都是枪指，对吧？这就是最可怕的一件事情。没错，当时艾雷修卡的可怕的事件。究竟是谁把小梅放在这一池里面的可怕事件又再度出现在大家面前了？到底是谁把帕西瓦里放进这一池的？干，真的是丧心病狂！哪里？难不成自从遇到了蓝猫子？这个蓝猫只要出道以后，我就变欧了吗？再来，还在下套。他现在在那个侦测到此玩家很久没有氪金，先给他尝尝甜头，保四的时候再来压制他的几率。系统提示：侦测到此玩家很久没氪金，为了增加他的氪金量，将在此次抽卡保一到保四之间增加几率。宝山的吗？侦测到嘞，侦测到了！哇，哪尼？侦测到了！一二三，宝五，好啊，没问题，好。一二三。单，不是你，真的不是你，我没有，你保五，你要保五了是不是？你冷静，你待会，来了，第二单，哇，前面那一单太赚了吧！双蛋黄，这什么？这是双蛋黄，这就是双蛋黄，枪值金卡双蛋黄，危险，跟你说过了，早就跟你讲过了，最可怕的都是为什么这一池两个 PU 都是枪值？哎，跟各位讲一个对你们来说的好消息。对我来说的坏消息，想听吗？哪次不听，对吧？如果我抽歪拿到一个盘子，我就增加宝具一了，因为达文西的秘密商店就需要我这一种抽集好十个盘子召唤神龙的人。没错，我现在九个盘子了。达文西的秘密，哎呀，老同伴，黑历史。我最近有看到一个他跟莫德雷德的漫画，其实也是蛮有男性魅力的。替身使者傻笑，你说刚刚那个是替身使者吗？让我想到那一个笑话，就是两个女生在电车上面聊天，说男生真是肤浅，都只看外表跟内在，要不然要看什么？看他 FGO 里面有几只五星啊，对不对？
懂了吧？完蛋，谈笑风生之间，第三单究竟能不能过？他什么时候会挡住我？我都不知道。按下完成会跳出什么？成功，成功！看看今天的日币怎么样？今天一单2538。这简讯来的特别慢。日币跌了，我的抽卡几率应该是要提高。虽然没有任何的关联，但如果能提高就太好了。侦测到抽卡几率只有两张吗？宝三的时候就已经开始降低几率了吗？侦测到此人太久没有氪金的效果，只持续这么一下下吗？被套了，完蛋，被套牢了。这个就是航海的感觉吗？怎么不知不觉第四单了？回过神来中计了，还有料吗？完蛋，上头了，上头了，上头了！侦测到此人中奖几率太高，怎么侦测的啦？怎么可以侦测啦？中奖几率太高，怎么侦测的啦？没有，曲线下降，现在股票要涨啊！中奖就是这个时候才该 all in 的，这个时候 all in 准没错，信我一把啊！来了，宝四，兰斯洛特，妖精王，完美，宝四 ，Oh my god！ 重点他也不是妖精王，他只是妖精骑士而已。重点他也不是妖精王，但总之先叫他个王，先敬礼一下，他人就会来。宝四啊，就敬刚刚前面的预言，两单宝四，妈的，两单宝四的人，你刚刚中间是去了哪里？为什么我手机上面写了四单？两单宝四的人，刚刚你他妈去了哪里啊？我开一个赌盘，下一支金卡是兰斯洛特吗？来，爸爸妈，不是，不是，但这一个宝五，好像真的宝五了。好像真的保五了，好像真的，接头到这个，好像真的保五了，好像真的也保五了，谢咯。再来，秒杀，不是 FGO 就长这样哦 ，F 哦，我是鬼，我按下去他就出来，幸福总是来得太突然，哈。我想看到兰斯洛特，我刚刚在讲赌盘会不会出这支，我刚刚在讲赌盘会不会出这支，有没有？刚刚赌盘要是出这支就精彩了，男女都出了，好不好？这样能算宝二吗？双蛋黄兰斯洛特，谢谢各位，双蛋黄兰斯洛特，大家想看的双蛋黄来了，这不是来了吗？双蛋黄，这样几单啊？一二三四五，五单加，哇，五单宝五加前面那个。刚好整整五单，哇，五单宝五哎，那你之前有人说这一个宝具是总共加起来要宝九才能够进化，因为你看它有两个宝具，但应该不是这样子，应该是这四只一起试下去的时候，它就会一起两边一起宝五，它只是显示两边给你看而已，对不对？对不对？它一起吃一起宝五，有没有？我刚刚是不是懂了一下？没有，完全没有懂。留言终结者，出一只，抽到老婆你会快乐。出一只，保一只，出一只，保一只，出一只，保一只。他输得快还是我钱赚得快？出一只，保一只，出一只，保一只。